经常熬夜温书又喜欢煲剧，瞓醒攰奶奶冇精神的同学仔，就快啲叫阿妈煲呢个健脾理气、滋阴降火的汤水，好适合呢个干燥的季节煲嚟饮。瘦肉咧提前飞飞水，呢、这个汤有益胃生津的麦冬、养阴清热的石斛、补气益智的花旗参片，加埋清心火的玉竹同埋陈皮，用水冲洗干净之后浸一浸水，有条件加多条粉糯清甜的淮山。怕痕咧，记得戴手套，然后将材料冚唪唥劈埋落煲仔，倒一煲农村山泉，大火煲滚转，细火煲一个钟，开盖之后加少少盐就可以饮。如果加班多、应酬多、考试多、人又燥，记得饮多两碗，饮完今晚早啲瞓，调气都会顺好多，自然瞓得舒服。我是小咪爸爸，记得准时食饭，饮靓汤。